可是地板很凉，不如，我,我们去床上吧。床上太软。我的妈呀！我的饭要压出来！哦，我我我出汗了，我出汗了，我要我要去洗澡，去洗澡。那你去吧。 做的这么明显了，他还看不出来吗？我就这么没有吸引力？不至于啊！啊，<laughs> uh, 我想知道你们家热水怎么开啊？ 呃，你直接，呃，你直接，我，我家，我，我家水管安、嗯、反了，你就开右右边就好了。哦，你说右边是吧？呃、对。可是，你们家的。 浴缸在中间，是哪边的右边啊？不是，嗯，哎呀，我去帮你弄吧。嗯，好了，水温刚好可以洗。 怎么了？你肩膀？我肩膀怎么了？苏西肩膀的伤疤怎么？